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联合国会议前夕接受美联社专访时警告世界可能会出现新冷战。他呼吁中国和美国在两个大国间的问题蔓延至世界其他地区前修复中美完全失调的关系。9月20日，港股开市却表现不佳，行业板块悉数下跌，其中跌幅最高的为地产板块，而最惨的地产商当属新力控股集团，股价重挫 87.01%， 令市场大跌眼镜。据报道，新力控股原准备向境外汇款以偿还2021年10月18日到期的一笔2460亿美元的优先票据。俄罗斯总统普京签署总统令，将继对西方国家的反制裁措施延长至2022年12月31日。乌克兰危机爆发后，美国和欧盟对俄罗斯采取了多轮制裁措施。作为回应，普京2014年8月签署总统令，对西方国家实施反制裁措施。土耳其国家截肢足球队在欧锦赛决赛中以6-0击败西班牙，第二次获得冠军。中国短视频平台抖音进一步加大青少年保护力度，14岁以下实名用户将自动进入青少年模式，且无法自行退出。抖音微信公众号宣布，14岁以下实名用户已全部进入青少年模式，每天只能使用40分钟。东突厥散结中营受害者家属走访阿纳托利亚各个城市，希望向土耳其人民通报中国在东突厥散实施的种族、文化和政治灭绝以及侵犯人权的行为。结中营受害者平台新瓦斯分发了描述东突厥散种族灭绝的小册子。在哈萨克萨阿拉木图，警察和执法人员遭到枪支袭击。据报道，在阿拉木图，一名被告在开庭结束后向执法人员开枪，在随后发生的冲突中，包括两名警察在内的5人丧生。